嗨，大家好，这个就是我做工的地方喽。每天早上9点到傍晚5点，我都要来到这边。这边有三家电脑喽，一家、两家、三家，然后我都是用这家的哦。大概做工作嘞，就大概就是每天他们一上课的时候，我就会开门，他们需要什么东西的时候，我就拿给他们哦，就是这样子的我的工。然后当他们课完的时候，我就是进去里面关灯、关电脑。然后收拾一下一些东西，擦黑板，就这样子罢了咯。一大部分就这样子啦。当他们上课的时候呢，我就是没有东西做，就像现在这样子，很无聊，拍 video，或者玩电脑，就这样子哦。This is my office。